二舰艇到的是哪里啊？是阿拉斯加州阿留申群岛，美国专属的经济海域。结果由美国的海防队跟监。那么有趣的是，到了9月12号，说有美国国防部旗下一个网站呢、还发布了这照片，但是不久之后又把它删掉了。然后很多大陆网友啊，其实议论纷纷，好像没有质疑他的这个照片的真假，甚至还觉得很嗨。您怎么看？这个是真的啊，只是说因为对美国人来讲，他很尴尬。就是说美国长期以来，因为美国一直不参加也不承认联合国的这个海洋法公约，他不承认，他不承认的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一定要确定美国的军舰他爱怎么走就怎么走，因为没有公约就没有规则，那没有规则美国爱怎么走就可以怎么走啊，这就是美国他一直坚持的一件事。但是美国过去能够这样坚持，是因为在整个太平洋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舰队可以挑战美国的舰队，包括俄国的太平洋舰队。俄国的太平洋舰队就在海参崴嘛，但是俄国本身没有强大的中继的补给站跟强大的海上的补给船，所以对于俄国来讲，他很难把他的舰队开到美国的本土啊，就是美国的本岛的周围。所以几十年来，将近二次大战以后了，1949年一直到现在，美国在太平洋跟大西洋，他爱怎么走就怎么走嘛，所以他就没事就到我们家门口去转一转，到我们台湾来也让我们很生气啊。在过去我们也很气啊，我在军队服务的时候我们也很气啊，因为虽然是友好，可是你来你要打个招呼啊，美国人是不打招呼的，他就说我因为我不承认你这个联合国海洋公约，所以我爱怎么走我就怎么走。好，现在的情况已经这是第一次哦，第一次很明显的开始反转了，那所以这个意义很大。由于美国不承认，所以别的国家也可以不用承认美国。哦，你理解了哈。对。那因此呢，这几艘战舰是有意义的哦。055战舰是最新的万吨级以上的，我们叫做海上巡防舰。哦，也就是说它是100多管这个垂直发射。这个垂直发射武器那是很。目前来讲是非常强大功能哦，也就是说以往我保护一架航母，我可能要用2艘导弹驱逐舰，但是055角一艘就够了，因为它的载弹量很大，而它续航性很长，所以当055出来的时候，对美国人来讲这个很难忍受。第二个052D 是新式的哦，非常新的机动性很快的导弹驱逐舰，所以它一个是巡防舰，一个是驱逐舰，再加上补给舰，换言之也就是它要在海上好几个月，因为补给舰要把物资油料水要送上去嘛，是，所以很明显的它已经进入了美国的经济海域，但是这是美国自己拍出来的。美国拍了以后，美国后来放上去他觉得很怪，因为放上去的话他不是一直强调航行自由吗？对，那你可以到我家来，他也可以到我家来了，那所以我如果我有意见，那就代表我言行不一啊，所以他又要拿掉。可是一拿掉以后他又不舒服，因为明明就是你已经到我家门口了，然后他又不舒服，可他又不能去挡你，因为你也不要人家挡你嘛。是啊，所以我估计在没有多久，可能中国大陆的航母战斗群，可能未来可能会在美国刚开始哦，刚刚开始的时候，可能会在阿拉斯加，接着可能会在美国的这个西岸，例如说加州外海这个地方开始有一些出没，或者是在加勒比海，在更远的未来很有可能就进入了纽约华盛顿的外面，那这个情况就整个逆转了，也就是说美国独霸海洋的世纪已经正式宣告结束。一个大的船队要到你家去，尤其是隔这么大的洋，要补给站的，要不就是你的补给能力非常强，所以中国大陆一定会沿线的建立补给站，让它有海军的支撑点，这样的情形，他的船就可以一直往前伸了。那这样的话，这个就不是问题啦。那个9月10号，日本海上自卫队还在鹿儿岛发现一艘向西北航行的大陆潜艇，伴随一艘导弹驱逐舰啊。那感觉那个触角都在延伸。那也就是说，而且那是故意的。也就是说，大陆这一次这个动作是很故意的。就是让你美国，让你日本人知道，因为日本在前段时间介入台湾很深嘛。尤其日本的右翼的这些政客，他不是一直说要
跟台湾要打起来吗？要跟台湾合作，共同来对抗大陆吗？嗯，然后不是去越南拉，说你越南也要跟我们一起来对抗大陆吗？是。那大陆就在这个时候，他的潜舰进入了你日本的岛屿。嗯，而且事实上那个是军事的要塞了。是。那也就是说，我潜舰可以在这地方冲，而且故意让你知道。是啊。因为它上面就是一艘船，下面一个航母，一个潜舰，它就是故意让日本人知道。所以一边做给美国看，一边也是做给日本看。但是另外呢，在东南亚国家当中，看到这个中国大陆呢，外长王毅出访。那么访问东盟国家呢，也获得了不少的支持。之前其实就看到访问柬埔寨又捐疫苗又送体育馆的，那么当然拿下柬埔寨的支持嘛，继续的中柬友好之外呢，现在的行程是在新加坡，而且今天也拜会了新加坡总理李显龙。那么他也表示说，欢迎中国对本区域的持续贡献呢，也要继续与中国一同努力建设更和谐而和平的世界。那你看到在此之前，其实新加坡的外长呢，他也已经表态说非常欢迎中国加入 CPTPP 哦，而且双方也期待 RCEP 早日生效哦。哇，那现在呢，是不是可能会有一波骨牌效应出现，而东盟会因此跟美国说再见吗？接下来会如何发展啊，谢大使？我觉得东盟事实上，其实美国在越战结束以后啊，事实上就已经忘记东盟了。他就是几十年来啊，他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经营的。是。那一直在东盟角逐的最厉害的啊，其实都是亚洲的国家，日本跟韩国，近年来中国大陆。其实以前我们台湾在东盟影响，台湾过去也是主要的投资者。是，那我记得我以前，你看我很早以前我在曼谷服务过，我在那边待过两年，那个差不多几十，蛮早以前哦，那个湄南河上面那个哈游船哦，那个船一上去以后啊，我那时候看到中国大陆的观光客每个戴个帽子，哎，这是广东省，这是四川省，这是湖南的。已经超过快20年了，那个时候关系又那么密切。那个时候我们台湾那时候说，我们一年有50万观光客到泰国来旅游，那是我们跟泰国在谈事情的时候我们的一个筹码。是。后来那时候泰国也讲说，哎，最近几年大陆观光客也很快，他也50万了。那最近这再加上这么多年大陆跟这个东南亚的关系啊，因为地缘的关系，政策的关系。那个真的是非常非常密切。对，那这个 RCEP 我们通常我们以为是这个只是一个哈，其实 RCEP 是东盟主导的。这个整个谈判的最主要的关键是印尼。印尼在主导整个进度。那这个 RCEP 谈下来，今年大概已经差不多，它要累积到一个部分的国家，它国内的国会批准以后哈。那就可以生效，预计是在今年底，希望能够在今年。这个今年底如果成立的话，这个市场啊，自由经济的市场啊，那可能是世界上大概数一数二的，就是八国的国会批准就可以了，对，就生效了。批准他就同意，他就生效。对，另外一个新加坡这一次王毅去啊，新加坡等于送了大陆一个大礼。他是第一个明白表态，欢迎中国大陆加入 CPTPP。对，你知道 CPTPP 对美国情何以堪？这是美国当时出来带头要去对抗 RCEP 的。结果呢，他们碰到一个 Trump 总统，那个是一个莽夫，他老兄就退出了，退出到现在呢也没有回去。那中国大陆那讲你不参加，我就加入 CPTPP。不过吧。CPTPP 的话，它现在加入的方式，它要所有既有的会员国哈，对，全部谈判结束，跟中国大陆谈判，所以不会那么快。可是这个政治的意向哈，如果将来中国大陆左脚踏站在这个 RCEP， 右脚踏在 CPTPP 的话，那这个美国啊，真的是啊，那就留在太平洋西岸啊，自己跟自己玩一玩就差不多了。因为秘鲁跟智利都包括在里面了。是，所以我觉得这一次，我们看国际的大战略的话，拜登啊去搞这些啊意识形态的，那他美国自己本身也没有什么搞民主高峰，你说民主高峰去了，这些领袖回去。带不出什么，带没有什么伴手礼啊，什么都没有啊。人家得不到东西。对，哪怕我今天跟你中国大陆谈一个什么，谈一个这个自由贸易协定，是，
我今天大宗商品卖到中国大陆，我就拿到优惠关税啊，回去就跟自己的相关厂商可以怎么样，一起开香槟庆祝啊。对，所以美国在那边开那些 party 啊，浪费别人时间，那你还不如跟这个王毅这种啊谈一谈啊，大家谈出一个自由贸易协定啊，彼此你优惠我，我优惠你，回去以后各国自己的这些商业界啊，都在那放鞭炮庆祝。是，你说这种玩下去，美国真的哈，真的是要回到他自己的北美洲去了。那你就看到中国大陆的力量哈，在全世界哈，一步一步布局，然后一步一步很踏实的走出去。